加冰块，它比秋雅。谢谢你。那你今天打算玩多久？你有限制它时间？最近没有限制它一下。那如果不限制它，可以玩到15个小时。看我女儿在羡慕的看着她。非常羡慕吧，几个小时。根本不会烧起来。是这样啊，他把那中间那个石棉然后烧。